农村的小猫咪能上炕，就是一种莫大的荣幸。今天呢，小黑筛选了家里的3只小猫咪，结合它们平时上炕的这个习惯，来看一看我们的小猫咪上炕了之后会有什么不同的表现。猫妈妈上场，先伸个懒腰。猫妈妈是经常上炕的小猫咪，非常懂得规矩，属于那种很有距离感的猫咪，既和你保持亲近，又不会过于粘人。主打的就是一个端庄。猫咪的可爱冷艳在猫妈妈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。扎谈上场，非常会溜须拍马的小猫咪。扎谈主打的一个大脑混乱，都不知道怎么躺合适了。翻来覆去，辗转反侧，就是找不到合适的地方躺下，看得着实让人纠结，所以我准备人为干预下。要命的扎团终于躺下了，次大爷上场。次大爷主打的就是一个长在你身上，我们换一个位置。扎团看次大爷这么会撒娇就来气，做猫还是你专业啊！那个公猫比我母猫还会撒娇，看见你就不爽。你还上去撒娇？什么也阻挡不了次大爷撒娇，反正只要次大爷上炕，他就要长在你身上。把次大爷端走，看他还会不会回来。主打的就是一个坚持到底。扎团都看不下去了。扎团是一只很能吃醋生气的小猫咪，它脖子就是生气气歪的，但江山易改，猫性难移，即使气歪了自己的脖子，遇到自己看不惯的事情还是很生气。它一直在盘算着怎么锤次大爷，气不过就会挠我裤子发泄。终于锤上了。别看扎团脾气很大，但却长得很可爱，所以他只要不是和猫妈妈打架，我一般都会向着他，毕竟好容易正过来的脖子可不能再歪了。